你要帮我选一架车，准备好了吗？嗨，我有预约了。你好，哎 ，hello。现在报价的是这个的吗？还是它昨天晚上公布的52.9千，这车呢81.4千。这是80万，就是这台车是吧？可以打开吗？这个，朋友们，我好帅啊，真的。我先试一下，我觉得和凯它的方向盘还是蛮舒服的。等一下问一下那个梅西能不能帮我确认一下，因为平时卖车我还是要问梅西，帮我看一下感觉，检查一下。梅西，感觉怎么样？我再看看，要不要去后面看一下？感觉怎么样？还不错，来，过来。喜欢吗？喜欢，适不适合呀？可以的。因为我想订那个银色，可以不要这个黄色吗？重新定制一个银色，对。也行，订好了啊。